随着大战的临近，长沙的气氛异常紧张，第九战区司令薛岳也开始调兵遣将，部署兵力。当时第九战区共有21个军，有3个挺进纵队，共52个师。国民政府军事委员会配属的4个军，分别为第四、第五、第99及新编第6军，又第11师，总计25个军、63个师、50万人。投入作战序列的部队有21个军、49个师，又3个挺进纵队，实际参战兵力为35个师，又3个挺进纵队，30万人。日军在赣西、鄂南、湘北3个方向的战况也各有不同。赣北方向，9月14日夜，日军第106师团首先向奉新、静安一线西犯，向守军发起进攻，长沙会战的第一枪就此打响。经过3日的激烈争夺，日军于17日进占高安。高安是战略要地，若丢失了，将对长沙形成巨大威胁。在第九战区司令部，薛岳听到高安失陷的消息，感到震惊，他下达死命令，命罗卓英立即组织32军全力反攻，并派主力部队74军前往增援。后来在中国军队大力反攻下，22日克复高安，并顶住了日军的反扑，使日军西进的企图破灭，赣北战场恢复战前态势。鄂南方向，9月21日，日军第33师团在师团长甘博仲太郎中将指挥下，在鄂南发起攻势。薛岳调第8军前往增援，同时命令湘鄂赣边区游击总指挥樊松甫以大沽山、九宫山方面的部队由南向北伪击和由东向西侧击敌人，对日军构成南北夹击和包围的态势。日军一路上被国军阻击，无奈只能撤退。10日，撤退的日军退回通山、通城一带原防地。10月11日，日军第33师团和奈良支队退回通城，双方恢复战前态势。湘北作战，湘北为日军进攻主要方向。9月18日，日军主力第6师团及奈良支队从岳阳出发，开始向新墙河北岸第52军的警戒阵地发起攻击。20日晨，日军集中1个旅团的兵力和大部炮火，又向湄公山、草鞋岭阵地发起进攻。激战3天，守军伤亡过半。守卫草鞋岭的史思华营长接到秦义之师长的电话，如无法支持，不得已时可向东靠。史营长坚定地回答，军人没有不得已的时候。全营官兵坚守不退，直至全部壮烈牺牲。20日晚，北岸守军奉命退至新墙河南岸。23日拂晓，日军第6师团及奈良支队在猛烈炮火和毒气支援下强渡新墙河，血战至午，守军第20、第12团全部壮烈牺牲，阵地被突破，第52军退守新墙河东南高地。另一方面，日军上村支队则悄悄从洞庭湖乘船南下，在汨罗江口的土星港、营田附近登陆，从左翼对15集团军形成南北夹击之势，企图切断汨罗江以北守军的退路。已经占领麦市的第33师团也企图南下，从东面包抄湘北的守军。第15集团军依据新墙河、汨罗江阵地逐次抗击，与日军以重创后，25日奉命撤至汨罗江南岸2线阵地。日军跟踪前进，一部伪装难民偷渡汨罗江袭占新市。
26日，日军在飞机炮火支援下向汨罗江南岸猛攻，守军坚守阵地，顽强抵抗。激战近日，双方均遭受重大伤亡，形成对峙。这时候，日军前锋距第九战区司令部驻地长沙只有30余公里了。薛岳虽在长沙附近部署重兵围歼日军，设下天炉战法，对日军布好了口袋阵。之后，日军在进军途中不断受到国军的打击，整个日军队伍人困马乏。薛岳审时度势，以长沙为炉顶，在各重要军事重地上布置兵力，企图歼灭日军。冈村宁次亲自乘坐飞机，在空中侦察了战场形势，发现中国军队增援部队正源源不断地补充而来，在长沙周围严阵以待，日军要是攻击必将伤亡很大，于是无奈地决定放弃进攻长沙的计划，10月1日下令撤退。同一天，薛岳被正式任命为第九战区司令长官，立即下令第九战区的部队全线追击，先后收复上山、汨罗、新市。日军撤退至新墙河以北，双方恢复战前态势，湘北作战结束。第一次长沙会战结束后，日方和国民党方面各自公布了统计的战果。日方声称此战毙伤俘国民党军4.8万余人，而日方的伤亡数字仅为3600人。国民党方面则宣称日军死伤3万余人，第九战区的伤亡人数为4万余人。那么这一仗究竟是国民党军胜利了，还是日军胜利了呢？日军集中兵力10万之众，劳师难争，未能达到歼灭第九战区主力的作战目的。日本军部在总结报告中不得不承认，中国军队攻势的规模很大，其战斗意志之旺盛，行动之积极顽强，在历来的攻势中少尽其品。我军战果虽大，但损失亦为不少。在欧洲战场德国军队势如破竹的情况下，长沙之战也引起了国际社会应有的关注。美联社、合众国际社、泰晤士报、塔斯社等国际知名媒体组织联合战地记者团，纷纷赴湘北战场实地采访报道，扩大了中国在反法西斯战争中的影响。